Hello，大家好，猫姐美股交易又跟大家见面啦。那么我们前两期跟大家点的个股这一周都有了非常不错的成绩。然后我们在这个地方跟大家看多这个目前走的还是可以的。那么在 QQQ 几乎要到达前高，以及 SPY 呢已经到达了我们2月份给我们小伙伴的年度目标之后呢，大盘要怎么去现在的风险和结构问题，以及下周的注意事项，特别是重点的个股，还有我们中期布局的个股，这一期重点跟大家讲一下，好吗？那让我们开始吧。首先我们看一下 QQQ 目前走到一个非常微妙的位置。那要知道现在这个主力资金在做什么呢？我们先要了解这一轮下跌是怎么回事这一轮从数据上看它是非常清晰的，这也是为什么我能在我们在7月30号市场7月30号大家看是这个地方是29号7月30号这一天，那我们29号是最底部的这一天我们跟我们小伙伴讲呢，就是说这里不是大顶为什么呢？因为首先第一点我们的重心指标是非常非常稳定的，那么就意味着什么呀？主力资金没有抽逃，它还在市场里面，就是什么？非常重要的是，目前并非周期性底部，如果不是大顶的话，证明我们要 buy deep， 而且呢，当时的市场情绪上已经差不多了然后现在骗线是比较多的，包括我们在俱乐部里也跟小伙伴讲，再坚持在29号27号开始28号29号那几天是最难熬的时候，确实我们在不管是会员专属复盘还是在这个提示里面，我们都跟大家讲，你一定要熬过这个，因为它重心没跌破，说明呢这一轮只是阶段分化的一个资金短线，就是获利资金的一个切换，并不代表它整个周期性底部。那么好，我们知道了这一点之后呢，我们再来看这一轮反弹呢，它是前期获利资金重新进场去制造的一个行情，里面包括呢特别是 MEO 和 SNDK 我们一会儿重点讲一下这两只股票，不管有没有操作这两只股票的同学，咱们下周都得看这两个指标，它已经成为大盘的风向标了一定要看。那么我们前两期也跟大家讲过 MUSNDK， 我认为底是到了当然前两期应该是最近这3期吧，这个评论里面争议都非常大，很多同学都觉得 MUSNDK 根本没到底但是我觉得这是非常正常的，因为在一轮行情开启的时候，它在底部的时候就是争议很大的，如果不是争议很大就不正常，就不是底。所以看到大家评论是争议很大，其实我心里反而觉得还是相信数据吧，就是更加稍微有底了一点这是一个，就是前期获利资金它重新的进场，有没有新买家呢？是有的，但是并不多，这是现在大盘的第二个特点。那么我们后续要注意什么呢？这轮行情如果是这两个特点去加持，此外重心和这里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上涨它重心是我交易系统的第二维度指标，它跟价格轴不一样我再说明一下，因为价格是有欺骗性的，对不对？我们都知道，老小伙伴都知道，我重申很多年了价格在拉高的时候有时候是出货，那么在有时候砸盘的时候，你看的下砸很恐慌，其实它在吸筹，对不对？价格是有欺骗性，但是呢，我们第二维度指标重心内盘，包括我第三维度指标买卖力道，它是分析整个市场多空双方下单和他们资金整个情况细节情况，跟它不是外面那个资金流向那个指标，我觉得是非常有欺骗性，很有误导性的。市场涨的时候它就资金流进，然后市场跌的时候它就资金流出，没有任何参考价值它跟价格轴是一模一样的，对吧？然后呢，我们的重心指标如果没有跌破的话，价格在上蹿下跳，那说明价格是没有得到真正大资金的印证的，对吧？它是在假跳。那如果买卖力道，比如说它是个市场多空的合力，那么如果市场在上涨的时候拼命涨，买卖力道在双位数下跌，想都不要想，赶紧清仓减仓或加对冲跑路如果市场在下跌，买卖力道在上涨，想也别想 all in 不是 all in 咱们就是要加仓基本是这个样的思路，最好是出现背离
有很多之前有小伙伴问，哎，猫姐为什么就是他们两个走的不一样啊？这价格明明在涨，它为什么跌？这才是意义所在啊！如果这个1、2、3维度指标跟价格轴完全一样的话，那就失去任何参考价值了。那么所以呢，这一轮我认为它是第一有坚定的支撑的但是美中不足的是新买家不够有力，新买家不够多，很大一部分这轮行情的推举是这一部分获利资金去完成的，去重新进场导致的，新买家只占一小部分，所以这个是我对后续行情的一个担忧。所以下周呢会要密切关注有没有 new buyers 新买家进场，尤其是在这个地方。大家看这个前高附近，这个是非常关键的时候，也就是下2周下周在接近前高的时候，它是连前高都没有 lower high 下来，还是说冲前高但是重心往下掉，或者新买家不足买卖力道在下跌，那么这个时候就是我觉得要注意控制风险的时候了该减仓减仓，该止盈获利该采取措施要采取措施的时候了，这个是我的看法。然后这几个关键点位给到大家还是不变我们这关键点位还是非常有用的。你看在这一天的时候，它基本是跟我们关键点位重合的，这一天也是，这一天也是，这一天几乎都是重合，它是一条主力线。所以在下周第一预警是这条线 725.71， 它是大盘的第一个预警那么下来第一预警如果强势的话，它跌穿后会形成一个买点这个迅速被拉起，那么它就形成一个，然后这是它最强的情况。中间的情况看这个这个跌破肯定是补缺口，我觉得是完整的。动能和牛熊分界线在679.78，这个是日线上的情况给到大家，好吗？供大家参考。当然，我们俱乐部里每天会更新具体的情况以及大盘牛熊的和重点个股这里就不多说了。好，我们来看我们的重点个股，首先是 MU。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缠动买卖点指标，会员专属的买卖点指标，在这一天的时候出现了买点确认日线级别的。那么我们这个缠动买卖点指标呢，大家可以在任意时间24小时都可以查询全球各个市场的标的，包括 A 股包括台股、港股，那么也包括外汇市场等等那么它是我们为了就是所有的历史回测，我们做了一个这个衡量，就是为了它的准确性，我们就是调的比较稳重一点。3根 K 是预警灰色是预警，那么5根 K 是确认，那个红色是确认卖点，然后绿色是确认买点这个是我们不想做的太前瞻。现在市场比较不稳定，骗线非常多，那么在这个地方会密集形成一系列买点，那么就让你接飞刀了。那么在这个地方会形成一系列的卖点，那你就卖飞了，卖飞要痛苦了。像比如说，如果是提早确认提高前瞻性的话，你虽然觉得没那么滞后了但是这里全让你卖飞，这波行情就吃不到了。那么在这里哪怕你在这里确认，其实都没关系，都不算太晚，你就是把这部分给牺牲掉了而已所以这个我要跟大家特别说明一下，如果期待它当天就比如说马上给我出日线级别信号，当天就出还是不要看这个指标了没有指标能够这个样子的，那不仅是骗线，而且有极大的误导30分钟大家看 MU 是沿着上升通道进行的，对不对？上升通道呢，它是这个地方都是它的一个阻力，那么下礼拜它会去测试上面，会形成阻力吗？会，到时候是我们密切关注它能不能突破的，突破之后也就是在接近1000的位置，那么它就进入了绝对右侧。什么意思呢？就是要去挑战前高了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希望大家记住。那么这里已经形成买点的同时，没有形成任何卖点预警都没有我认为不会有我认为大概率不会有，当然个人观点仅供参考所以这个是详细的一个 MU 的分析。好，我们再来看 LITE LITE 是前2期我们公开美股复盘视频尤其是在这里我跟大家单独拎出来的一只，因为我之前把它给摘掉了从我们这个在这个地方我已经把它给放弃了，因为我发现它动能严重不足，然后非常感恩从5月份开始它就开始不断的在往下走，其实是沿着一个下降通道进行的。那么前2周呢跟大家讲重新把它拿回来，目前我认为它走的是非常好的。为什么呢？很稳健。大家看缠动买卖点指标在日线上这里确认买点之后是这里确认的因为这个是有一个需要有效确认，要3根 K 5根 K 之后，
但是呢，在这里大家看这个阻力线密切的在这里磨合非常多天，这个是多头在蓄势的一个典型走法。当然这只呢它有个什么问题，它非常的跳跃啊，它是一个非常不好搞的票。包括在这个地方有这个缺口的时候，我那天是做了一个坚决的倒手啊，下来补了缺口我再进的。MU 我就不敢这么做，那么它我可以。那大家发现没有，你越是冷血操作的标的，其实后果越好，但是你越是投入真感情的，后果就很差。比如说 Coin， 我们稍后可以如果有时间再说一下 Coin， 是我真心对待的一支票，结果今年最差业绩就是 Coin 带来的哦。所以我觉得在股票交易里面，大家也是要做到非常无情啊，不能对任何一个标的或者公司产生任何的情感啊，因为情感交易我觉得只适合日线、周线级别的信仰股。如果你承受不了的心脏比较小白兔的话，我建议还是斩断情丝啊。这就是说我们之前开玩笑说的这个欲练神功必先自宫，是不是？要把这个本性都斩杀在摇篮里面才能做好交易，确实是这样。你对它越无情，你就越能用冷静的走势啊，这个数据分析去判断它的买点和卖点，而不会投入个人情感。这个比较难，因为我一直认为做得很好，但是偶尔就有一下稍微失控一下就会失败，就是你时时刻刻都要提醒自己修炼心性。所以交易真的是一门这个修行的学问，是不是？就是在人生里面，我们知道自己的弱点，我们怎么去面对它的问题啊。然后我们看一下，我认为这个地方啊，如果能够磨合成功的话，它就走上去了。那么上面是哪儿？就是前高。前高如果一旦有效突破啊，它就往上走，它的这个目标价是在上面，但是不敢给到大家，我怕有的小伙伴直接重仓 all in 加杠杆，我靠受不了。这个地方你先看看它，我们前提是这个阻力一定要有效突破掉。大家可以以980附近甚至1000作为一个关口，然后前高这个地方先观察，而且呢到这个地方不能走弱了，它的力度要强势突破才可以啊。这个是 LIT。 好，我们再看几个比较有代表性的个股啊。SPY 我们就不用说了，因为我们上一期跟大家分享了，我们年初给到大家的目标价已经实现了啊，7800的这个 XPX， 其实是在3月27号，今年也就是应该是今年最糟糕的那一天吧。这个 SPY 我们看一下啊，3月27号是在这个地方啊。在这里的时候啊，我们小伙伴有点没有信心了，然后说这个年度展望，当时看7800遥不可及啊，还能实现吗？说基本上都是靠这个撑下去的。我说可以啊，肯定可以，因为什么？我们数据算下去挺确定的，最不济也是明年初啊，明年初都是极小概率了，没太大问题。我说不怕。数据大家看，我们情绪真的是，我有时候也是在情绪上很难去那个，但是我们只要以数据分析为定锚，我觉得都是挺好的啊。然后我们看一下 NBIS， 是前2期跟大家讲的一个个股啊，它这势如破竹，挑战前高，下周要注意前高的位置，不能够 lower high 了。如果前高能够挺住，基本上它上面是没有阻力，非常好的，动能非常强。这只我是不是我看一下啊？对，我们在 X 上也有跟大家分享，因为我们之前是在会员专属复盘上面跟大家讲的，然后我们在前几期每周五的公开复盘视频明确给出啊，这个146.97这条线是不能跌破的，这是主力分割线，结果就是躺在这儿。大家发现没有啊？它就是在这个146.97这个地方，一旦撑住势如破竹啊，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当时是这个那天最低的那一天我们跟大家去同步的啊，然后8月4号重新再操作，就同时吐槽了Coin这样的。哎，我们稍后有时间再说它吧，我真的是够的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啊，它如果说这个是它的日线图，要给大家看一下。牛逼 IS 的日线图，这个月线图它是一直是多头排列的。那么要注意的是，它的贝塔值非常高。那么有很多散户在操作这支票，然后呢要注意它就是大起大落，所以要驾驭得了的小伙伴，心脏大的小伙伴，我建议是及时止盈，不要怕卖飞，等机会再进啊。这个永远比你这个持盈之后然后
白搞一场要这个强。这只高贝塔股的，如果你没有系统加持，没有我们点位在我们俱乐部外面的小伙伴，我觉得你及时止盈啊，然后呢该进的时候就进场，只要你的止盈的这个 percentage 就是价格比你进场的这个价格高，你就算赢了。不一定要非要精准的抓到顶底啊，不一定。但是呢，你中间有个差价，我觉得其实就要挺满意的了，因为高贝塔值的股票是非常难操作的啊。好，我们再看一只 XLV， 也是在5月份我们就跟大家提示的啊，走得非常不错。它就是什么？我们说的对冲板块。我们中线，像我中线 XLP、XLV 都一直持有，那么坚定的继续持有它。它是我们在这边5月份的时候就跟大家有提示啊，然后不断的走上来。这个呢，这个板块呢，就是相当于是医疗板块啊，它是医疗板块的 ETF。那么我们在发现这个买点的时候，其实还有一个窍门是什么？大家就可以关注医疗的个股。比如说我们说 XLV 有买点的时候，它是代表整个医疗板块的 ETF， 那么大家可以马上找这个医疗的个股，像比如说 XLLY 对吧？有相关性是吧？然后还有什么UNH 等等啊，它一般来说都会跟随这个 ETF 有一个不错的涨幅，那么你个股的操作空间就比较大了啊。然后它现在面临是一个正常回调啊，只要不跌破这个这个地方378这个 points 啊，就没有太大的问题，好吗？好，那在我们给大家隆重提示一个中期我认为不错的个股之前，我们来看一下不争气的小哥吧。我们先看比特币啊。比特币是在继续横盘，我们其实观点是没有改变的，它以这个6万4为一个定锚，那么在这下面呢，就以这2根线为它的分界线，就是这根6万4上面是动能分界线，在这个上面呢都有望，只要维持在这个上面都有望继续往前去测试啊，这个地方前高这个地方是中期的一个阻力线，那么下面呢是2个分界线，这个是比较重要的。如果跌破这根红线要非常注意。但是总体啊，我对今年早就在这边很早前就讲过，在这里也讲过，我认为这个地方差不多，大差不差就是底了啊，就是很难，这个地方很难跌破啊，很难跌破。如果跌破的话，下面就是5万3啊，甚至去5万。那么这个地方目前来看多头的这个是比较坚决的。那么我们不预设无牛无熊，好不好？重点看这根线啊。好，然后赶紧讲一下我这个，其实我都不想讲，因为不管它是涨还是跌，我都是一样的持有，除非它如果是跌破137这个地方有效跌破啊，不是盘中这样突然拉一下，这等3天有效跌破，那我就全部清仓走人啊，先不管它了，这是一个清仓决绝的标准。Otherwise 如果没就是一直持有，不管它是涨得多疯狂，我也是持有。跌得多疯狂也是一样，只要没到清仓线啊。那么这个地方215.73是我们给到大家的中期的阻力，那么我们有小伙伴就在这边操作，就是因为他看到主力线连续突不过嘛。确实我们敲215.73是之前给到大家的啊，这不是事后的。我们在当周的油管复盘视频也有公开，然后这个地方有小伙伴就卖出，然后在底下3位啊这边进场，那我认为它是一个周线级别的买点啊。然后在这个地方，然后啊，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形成一个这个周线级别的买点啊？只要不跌破，什么不跌破呢？我们的清仓线当然是底线，那么底线之上呢，最好是能够拉回149到150啊，这个是对它动能的一个要求，因为长期在底部留太久啊，这个底部很难守住的啊。这个是 coin， 如果要操作它，短线要操作它，小伙伴你就注意事项啊。中线我就闭眼不管它了啊，无论涨跌我都不管，等到137。这个是我们还有小伙伴之前的评论里有问的 HOOD， 它走的就非常好啊，目前在正常的波动态势中。然后还有评论有小伙伴指出要分析一下 CRCL， 它是周线级别，我觉得有出现一个拐点，比 coin 好。coin 是周线出现一个 patterns 的买点啊，箱体买点。那它这个呢是周线反转的买点，这个反转买点要比这个箱体买点从技术分析上要强一点，供大家参考。但是它要注意呢，它是高贝塔值，不仅是高贝塔值，而且它的桩比较狠一点，大家一定要小心这一只。那么它也是我们之前给到大家的这根134.87，这也是事先给的，不是事后给的。
我很讨厌什么事后的这种东西，因为作为交易员，你对就对，错就错嘛，有多少数据算出来是多少就是多少。如果连这个都不能面对去粉饰它，我觉得这个人是没有办法做交易的啊。这种心态做交易是容易亏的，所以是在实践中也是诚实面对啊，数据是什么样就什么样。所以我们的点位算法还是比较接近市场的情况，从实操情况来看，那么这个是一个阻力位啊，所以它没想到一下调这么低啊，这个到这个地方又是一个不仅是周线 patterns 的买点，跟刚才那个 coin 类似，是不是？而且它是一个周线反转的买点，所以它会更强，但是它是非常狠的一个标的啊，所以小白兔要注意远离。好，我们最后跟大家讲一下这只 SpaceX， 这个是我认为，我们 IPO 的时候，当时有跟大家讲啊，不要进啊，不要着急，你等一等。为什么呀 ？IPO 的时候大家都很狂欢啊，就像 Coinbase 当年我们21年这条公开视频我们还留着啊，在我的油管频道，当时跟大家讲，那时候400多的 Coin 啊，我们说别着急，你等半年。那么现在还没到半年，现在是1个多月，但是呢，这边我觉得信号还是比较积极，大家可以关注起来啊。首先是传统买卖点指标出了一个确认的买点，但是3个卖点都没有成立。这边我觉得可能下周大概率会出一个确认的卖点啊，因为它连续3个卖点预警，一般来说撑不到太久也要有一个确认的卖点。卖点之后呢，回测到这根线的时候是一个中期买点的形成，就是这个地方啊，除非大盘出现大回调大波动，否则这个地方是不容易跌破，而这个地方会形成一个非常好的中期的买点啊，在120附近，所以大家下周可以关注起来啊。我觉得这个呢，就算不操作啊，但你关注起来，它还是动能比较强劲的啊，非常有动能的一个新 IPO 的票，所以在这里提示给大家啊，这个买者致富啊，这个仅个人不代表投资建议，个人观点啊，勇敢分享出来，跟前几周分享 MU 一样，我说勇敢的分享出来，我认为这里是差不多了啊，而且呢，我当时跟大家讲，绝对不是什么行情的终点，只是上涨中继啊，中期回调之后，行情还会再继续啊。那有小伙伴评论鼓励说，大胆说出你的看法，大家都是在分享嘛。那我也觉得是，然后我也很感谢那些有相反意见的小伙伴给出自己的论据和分析，我认为这些分析都是非常好的提醒啊。当然，如果有些单纯情绪宣泄的，我们就不搭理了，这个纯属认知问题啊。我们很珍惜那些就是有这个提出不同观点，但是有见地，然后分析的很好，他的论据很清晰的这种评论哈，这个是能够帮我们去提醒看一下大家的思路上有没有遗漏的地方啊，有没有不一样的地方。然后在底部呢，我认为一般争议都是很大的，所以是正常现象，大家有不同的观点都是很正常的啊。这个都是一个成熟的人不会因为这个去那个，重点我们还是看数据和论据，好吗？那好，没别的事情了，下周希望能争取跟大家见一面啊，捯饬跟大家洗个发，然后跟大家见一面，好吗？那先祝大家交易愉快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Welcome to the trade game, where money's made. Stocks rising and falling, every decision's weighed. We're here to learn, to hustle and to trade. Get ready for the beat, it's time to upgrade. Check the charts, study trends, make your move. Analyzing data, gotta be in the groove. Bulls and bears, watch them dance to the rhythm. Trading stocks, living life with no inhibition. Trade the beat, make the profit rise. Chart patterns moving, it's a wild ride. Numbers don't lie, we're here to thrive. In the stock market, where fortunes collide.